以后想吃凉拌土豆丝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只要会烧开水，就能轻松的学会，酸辣脆爽，特别开胃。树上摘的土豆先切成片，再切成丝，土豆丝不需要切得多细，粗细均匀就好。洗去多余的淀粉，水开下入土豆丝，青红椒配色。我每天都在用心教做家常菜，麻烦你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烫30秒捞出，过一遍凉白开，沥干水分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这个酸辣凉拌汁，只需要像我这样简单的拌一拌就可以开吃，酸辣好吃，喜欢你也做起来吧。